老婆，我回来啦。今天怎么吃火锅啊？对啊，天冷了吗？对啊，刚好啊，外面下很大的雪。很大了。对啊，你锅里还烧什么？今天吃火锅。锅里啊。嗯。好东西，凤爪，港式的。干嘛好好的想起来吃凤爪？怎么配酒喝啊？你馋酒了啊？对啊。好啦，凤爪。闻闻看香不香？香。快点来吃吧。好的。今天晚上我们喝什么小酒好的？随便啦。哎，我们喝这个吧，这个酒怎么样？可以啊。我一瓶蓝的，你一瓶红的。随便，你要喝一瓶啊？不行啊，不相信我的酒量啊。厉害厉害。我来开了。怎么开的？还没开过。哦，这个香吓人了。来，把酒满上。有冰块就好。这么冷还冰块？慢一点，慢一点。啊，看这颜色好漂亮。老公，来干一杯。还没开始吃就干一杯啊？啊干嘛？你酒量不行啊？我没事啊，我怕你醉了。哦，那先喝一口吧。一口一口。你第几杯了？第二杯啊。你干什么？来，干掉。干掉。对啊，现在垫肚子了，对吧？干掉。没了啊，嗯，味道还不错吧，觉得，嗯，好喝，我也干了，好，我再给你倒上，慢一点，慢一点啊，先倒上嘛，来，老婆，你再干一杯，刚开始没那么，对吧？干嘛喝那么快？我都快晕了。才刚开始嘛。兄弟，你慢一点好吧？你叫我什么？兄弟。干就干，要不这样，公平起见，石头剪刀布怎么样？可以，都随你。啊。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，石头剪刀布。嘿嘿。三局两盘，三局两盘。不要赖啊！啊，要三局两盘。不要赖。三局两盘，酒场上没有三局两盘的，都是一直定输赢的啊！我就喝。哎呀，我陪你喝嘛啊！看到没？喝光了。我给你倒上，倒上啊！别急嘛，兄弟。没事的啦，这么一点点酒。你太高估我酒量了。是你说要喝一瓶吗？你现在还有三分之一呢，你喝了一半多一点。嗯嗯。爸爸也要喝。我们把它喝完，好吧？等一会儿，等一会儿。不够酒还有的。不行了，我要醉了。来来来，要不要再来？不来了，不来了，我真的要醉了。怎么这么垃圾？你干嘛把我灌醉了？想干啥？我想干啥？我能干啥啊？你是不是想转我的钱？嗯，现在没钱用了，趁我喝醉了想转我的钱啊？哪有？我又够花。你哪里够花？现在你又不当家。够的，但是我又不知道你密码，我能干啥？对吧？兄弟，你慢点放心吧，你看我都打嗝了。你还问什么？兄弟，慢点喝吧，你不要劝我好吧？好的，兄弟。来，我们干一杯。你是不是在外面就这样经常劝女的喝酒的？哪有，我在外面喝酒的桌子上就从来没见过女性。你慢点了吗？让我缓一缓吗？哥哥敬你，弟弟哪有不喝的道理？好好好，我敬你大哥，最后一杯了，大哥。哪有，你还有差不多一杯呢。不行不行，我真的快晕了。来，先干了再说。最后一杯了。就先干了再说。
弟弟，我喝完了啊。我喝完了。厉害，我给你满上。等会吧。兄弟，你怎么闯床上来？啊，衣服都不脱。还有一杯酒呢，快点起来喝。快点。酒量怎么这么差的啊？